射，数字和信息把生活填满了，高楼与街道像迷宫般交错，找不到出口，心也被上锁。每天的节奏像紧绷的线，压力如潮水一次次席卷，脸上的笑容渐渐变敷衍，渴望能放空，哪怕就一瞬间。我想要放空，在田园的微风中，让思绪飘远，像云朵般轻松，抛开那烦恼，不再被琐事牵动，感受着宁静，让心灵去放纵。我走进那片绿色的田野，阳光洒下来，温暖我一切。听鸟儿欢歌，看蝴蝶在飞，仿佛回到纯真的年岁。微风轻拂过，带着花的香，躺在草地上，望着那远方，心中的疲惫慢慢被释放。这一刻，我找到了方向。